喝了这碗断义酒，你们杀我不是忘恩，我杀你们不算负义。从这一刻开始，我不再是丐帮帮主。诛杀贼王！诛杀贼王！诛杀奸贼！诛杀奸贼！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 若有人犯我，我就跟他打。他要打多久，我就打多久，一直打下去。你们一起上吧，动手吧！杀死他！你们已经知道他们要你的命，你为什么还要来这里？我乔峰要走，谁拦得住？